别人狩猎都用猎枪，而他狩猎却用大炮。男人名叫韦恩，他不仅是一位专业的野猪猎人，还是位拥有300头奶牛的牧场主。由于当地的野猪数量泛滥，他们成群闯入牧场与奶牛争夺优质的牧草，身上携带的病菌也经常让奶牛中招。所以韦恩每天不是在看护奶牛，就是在想着怎么和野猪玩游戏。今天韦恩制作了一门小钢炮，打算和野猪玩点刺激的。这门大炮通体由全钢打造，拥有直径5厘米的炮管。为了检验一下大炮的威力，韦恩驱车来到野外，拿出了他的祖传保险箱进行测试，接着放入高强度钢制底座，用来密封火药和推送炮弹。最后就是这枚巨大的4棱箭头，只是看样子就能知道这东西的杀伤力十足。将它慢慢地放入炮筒，最后再用顶部的激光瞄准器调整瞄准角度。随着一声巨响，大炮和保险箱双双倒地，而铁质保险箱则直接被箭头贯穿。大炮的威力真是没得说，但是准确度和后坐力方面有待提高。而且因为箭头尾部比较细，只用了一次就直接报废。经过了几个月的改造，韦恩带着他的大炮 Pro 再次来到野外。这次的大炮看起来十分精良，不仅加装了轮子，炮管两侧还悬挂2条减震弹簧，而且箭头和炮管随之加长，更加的准确和稳定。这次韦恩非常自信，他要直接拿野猪测试，带着大炮来到以前经常狩猎野猪的地点。等待了没一会儿，一头名为登拜的野猪就出现了。韦恩立即开始调节大炮的角度，将野猪瞄准。走了100多米后，才找到这头已经咽气的野猪。韦恩将野猪拖了出来，这一炮直接贯穿了野猪的腹部。不过韦恩对这次的测试还是不太满意，因为他的箭头丢失了，而且野猪足足跑出100多米才倒下。为了让野猪减少痛苦，尽快上路，韦恩回家后对大炮又是一番改造。3天后，他带着改造好的大炮 Pro Max 再次前来，这次主要是对炮弹进行了升级。这颗炮弹内装有400颗实心铅珠，会在发射时对目标范围进行火力覆盖，弥补了大炮精准度差这一弱点。韦恩带着大炮来到一处野猪经常出没的位置，架好大炮，在附近撒下玉米粒，接下来就是慢慢的等待。没一会儿，一大群野猪就出现了。为了避免误伤，韦恩并没有立即射击。随着一声巨响，野猪当场倒地不起，在地上蹬了几下腿，便彻底没了动静。韦恩上前查看，这头野猪重量在50斤左右，它的身上多处中弹，特别是头部已经被打成了筛子。而至于野猪的尸体，韦恩也不会浪费，直接带回家用来烧烤。接下来的战绩更是让人惊喜，这次猎人们来到了德克萨斯州的郊外，这里是一处废弃的棉花种植基地，由于常年无人管理，逐渐成为了沙丘鹤越冬的栖息地。猎人将一个个鸟类模型插在地上，营造出鹤群的假象，这样可以让沙丘鹤放松警惕。太阳刚刚升起，猎人们也已经将作案现场准备完毕。眼看时机成熟，猎人们纷纷卸下伪装，抬起猎枪朝着天空中射击。Come on, you gotta be kidding. Come on, how did we miss that? 猎人们邦邦一通乱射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一看战绩原地处，竟连一只猎物都没有打下。原来猎人们使用的霰弹枪射程有限，他们低估了沙丘鹤的飞行高度。总结了失败的经验，几人又躺在棉花地中开始等待。在哨子和模型的引诱下，没一会儿，又有3只沙丘鹤向这边飞来。这次猎人们仅用了2枪，就成功打下2只沙丘鹤。几人开心地上前将猎物带回，虽然数量不多，但2只猎物的体型不小，看起来每只都在10斤左右。到第2天一早，猎人们才再次返回作案现场。今天虽然有晨雾弥漫影响视线，但鹤群为了寻找食物也会降低飞行高度，反而对狩猎更加有利。很快，一群起床较早的沙丘鹤就飞了过来，猎人直接2连发，成功拿下今天的首杀。每次射击需要等20分钟才会有鹤群再次靠近。趁着等待的时机，猎人们前去拾取猎物。只是第一波射击就打下了3只鹤，经过了2波的伏击，
猎人们成功收获了7只沙丘鹤，而且其中1只还带有脚环，它可以让人们了解这些候鸟迁徙的规律。猎人们拨打电话将标号报给当地的管理人员，没想到还能获得感谢信和一笔奖金。今天猎人们接到牧场主的雇佣，来到山上清剿距离牧场最近的一波郊狼，选择一处视野开阔地作为狩猎地点。猎人在附近放置诱捕器，诱捕器能发出郊狼的叫声。一切准备妥当后，接下来就是慢慢的等待。时间刚过去1分钟，远处的山坡后就传来郊狼的回应。狼嚎的声音非常嘈杂，这说明这是一只狼群，但它们好像并没有靠近的意思。确定了郊狼就在附近，猎人又将诱捕器调成动物求救的声音，并用动物毛发吸引郊狼注意。在如此冷冽的冬季，郊狼不会放过任何进食的机会。很快，远处山坡上狼群的身影逐渐显现，4只郊狼2前2后地向着诱捕器快速靠近。猎人并没有直接射击，而是计划着等他们靠近些再一网打尽。可能是因为风向的原因，前方的郊狼似乎是嗅到了人类的味道，原本肆无忌惮的狼群开始变得谨慎。狼群同时驻足向着诱捕器观望，诱捕器还在持续地发出声音。最终领头狼还是没能抵挡住诱惑，大胆地向着诱捕器靠近，后方2只狼紧随其后。猎人觉得时机已经成熟，现在只等郊狼停下就可以进行射击。趁着郊狼站立不动的空档，猎人果断扣动扳机，轻松拿下首杀。其他郊狼见状立即撤退，猎人当机立断，直接将诱捕器的频率加到最大。果然，狼群有所迟疑，强烈的好奇心迫使其中1只郊狼停了下来。随着一声清脆的巨响，第2只郊狼应声倒地，剩下2只郊狼撒腿就跑。这次任凭猎人如何学狗叫，郊狼也不理睬。但郊狼是种不会轻易抛弃同伴的动物，猎人只是稍作等待，1只郊狼就冒出头来，不断在树林中徘徊，想要查看同伴的情况。而最后1只郊狼正在向山上逃跑，眼看它即将跑出射程范围，猎人当即发出声音吸引。疑惑的郊狼只是原地呆愣了一下，没想到小命不保。短短几分钟的时间，4只郊狼直接被猎人灭队，随后将狩猎到的4只郊狼拖回。这些郊狼不仅可以贩卖毛皮，而且也能得到牧场主的佣金。在当地虽然可以合法狩猎郊狼，但数量上有着严格的管控，毕竟维护生态平衡并不等于要赶尽杀绝，只要做到减少当地牧场的损失即可，点到为止。